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А ну-ка, волосы вообще. 这都已经到时间了。有人。有人。宪兵，看一看，不听话的下场。切。
这都已经到时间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Алика болса вообще. Көздері woman down. 今天我们吃，你想吃？好，姥姥给你吃，给你吃。哎，哎呦我的妈！狗狗这么可怜，别吃它！哎呀妈呀，干啥呢你？你这也太下狗了！你是不是想吃我的狗腿儿啊？太可怕了！可算切开了，我都搜老半天了，赶紧拿过来点，我尝一口。这小味真鲜了啊，真好吃！你别拿那远呢，拿过来点，正好咱俩一人一半啊，抠搜的。我把它吃了。你看这个小狗不听话。没反应，你是假狗吗？我吃了你的同伴。他说我也有吃。口馋了，你是个假狗，你没有同情心。这个小狗狗没有同情心。你养了只假狗。